我有好处在人家身上时，不可以记在心上；但对人有了过失，就不可以不记在心上。别人有恩于我，不可忘。从前你曾助我之恩，我莫齿难忘。请别放在心上啊。别人有怨于我，不可不忘。他们以前曾欺负你。我早就忘了。是有可忘与不可忘，别人有恩于我，或我有过于人，不可忘。相反的，我有恩于人，或别人有过于我，则不可不忘。这是与人相处和谐的基础。